台湾国际报。The Taiwan Times 制作播出，值得您关注的国际新闻节目。欢迎收听台湾国际报，我是佳琪，带您来关心今天12月15号的国际新闻重点。各位听众朋友们，大家晚安，我是佳琪。今天是12月15号礼拜三，目前距离礼拜六的公投剩下倒数三天的时间。那台湾国际报的 IG 在这个月月初也开始陆续的发布关于公投的讨论。那除了在 IG 以外，各位听众也可以期待一下，台湾国际报的 YouTube 频道也快要正式的公开了。那在 YouTube 频道中呢，也会继续的讨论这次的公投议题，之后频道也会有更多元的企划即将要上线，那再请各位听众多多支持。那在今天的节目尾声中，我也会回答大家在 IG 上的问题，一定要听到最后哦。好的，那今天会带您关心到 NASA 的帕克探测器首次接触到太阳，以及辉瑞的新冠口服药有什么样的新发现呢？更多详细的新闻内容都会在等等的节目中告诉你哦。首先，第一则新闻带您关注到位于加勒比海的岛国海地，在12月14号在当地北部发生了一起油罐车翻覆并爆炸的意外，疑似由于油罐车驾驶为了闪避一台摩托计程车因而失控翻车，火势延烧至房屋，更至少造成75人死于火海之中。此起爆炸发生在海地北部沿海第二大城市海地角，而海地总理亨利同时也是一名医师，在意外发生后赶赴事发现场，并前往医院探视部分伤者后，表示对于这一事件深感痛心，同时宣布将开始为期三天的全国哀悼，以纪念在这次事故中遇难的人。不过由于海地境内的输油管线被帮派分子给掌控，因而能源严重短缺，导致加油站的关闭，而黑市的燃料价格逐渐飙升。经海地民防部门证实，在油罐车爆炸意外后，有民众借着油罐车翻覆抢装漏油，对海地的人民来说，目前汽油成了相当稀有的商品。而在事发意外过后，我国外交部长吴钊燮已在第一时间致电海地驻台湾大使潘恩。根据我国驻海地大使馆的回报，目前暂无台商或侨民受到波及。事发发生原因仍由海地相关单位调查中，我国驻馆将持续关注后续的相关发展。新冠病毒变异株 Omicron 在近期快速扩散至全球，进而限制了国际旅行。国际能源署 IEA 表示， Omicron 变异株蔓延各国的情况下，导致航空旅游的需求下降，促使石油市场又重回供应过剩的状态。不过 IEA 也提及了，不会完全颠覆正在进行的石油需求复苏，只是会短暂拖缓恢复的速度。而石油输出国家组织和俄罗斯等产油国联盟 OPEC Plus 在去年大幅减产之后，计划每个月逐步增加供应量。在12月13号 ，OPEC Plus 上调了2022年第一季度的世界石油需求量，并表示 Omicron 将产生轻微而短暂的影响。不过，由于全球疫情持续延烧，促使确诊人数居高不下，进而引起国际能源署以及非 OPEC 产油国的担忧，决定将明年的供应量与需求预期分别下修为每日10万桶。美国跨国制药及生物技术公司辉瑞在当地时间12月14号表示，辉瑞 Paxlovid 口服药经实验数据显示，高风险民众若在刚发现新冠肺炎症状的前几天服用，住院和死亡的比例将减少近90%。另外， Paxlovid 似乎对于快速传播的 Omicron 变异株也保持其有效性。
此项实验是经由2200多名处于新冠肺炎高风险人群的研究结果证实，若从出现症状后不久开始，每12小时服用一次 Paxlovid 并持续5天，在预防住院或死亡方面的有效性约为89%。对此，辉瑞首席科学官杜斯坦表示，此项研究结果十分惊人，若能在感染后迅速投药，不但能阻止重症，也可以减少传播链。同时，杜斯坦也提及到了近期新发现的变异株 Omicron 可能会大大提高对抗病毒药物的需求，而辉瑞也正在试图进一步扩大产量。社群网络平台 Facebook 的母公司 Meta Platform 横跨了网络服务、虚拟实境、元宇宙等科技领域。而就在当地时间12月14号， Meta Platform 证实以6000万美元，大约是新台币16.6亿的高价，收购了美国地方银行 Meta 金融集团的商标资产。此举凸显了 Meta 这个名称对于 Meta Platform 来说具有崇高的价值意义。Facebook 在今年10月份表示，母公司已更名为 Meta Platform， 目前致力于发展元宇宙相关概念，期望透过一系列的设备以互联网访问线上三维虚拟环境。而美国地方银行 Meta 金融集团在一份监管文件中表示，此项商标收购案是由德拉瓦州一家名为 BaitKey 的公司同意以6000万美元现金收购 Meta 金融集团全球的公司名称权利。而在此文件中并没有透露 BaitKey 的拥有人。对此 ，Meta Platform 的发言人只有表示 BaitKey 为我们的关系企业，同时提及在更名前就有与 Meta 金融集团进行洽谈。在经过收购案之后 ，Facebook 母公司 Meta Platform 的股价上涨了1.6%，估值为9330亿美元。最后一则新闻带您关心到，在新奥尔良举行的2021年美国地球物理联盟秋季会议上，美国太空总署 NASA 宣布帕克探测器第一次正式接触到了太阳，目前已经穿过尚未有探索记录的日冕，并同时在环绕太阳周围的电浆光环中采取了粒子与磁场，这是帕克太阳探测器的一大步，也是太阳科学的一大要进。帕克太阳探测器是 NASA 在2018年发射的无人太空飞行器，主要任务是在反复地进行探测以及观察太阳日冕，而探测太阳附近的物质能帮助科学家获得关键资讯，并以此洞悉太阳系。对此 ，NASA 科学任务局副局长托马斯·祖布城表示，帕克太阳探测器此次的创举除了是太阳科学的一项里程碑以外，还能让我们更深入地了解太阳的演化和太阳对太阳系的影响，并且人类也能对自己的恒星以及宇宙其他部分的恒星带来更深层的认识。目前此项成果已经刊登在《物理评论快报》中，而帕克探测器也将继续接近太阳，直到2025年进入最后任务轨道。以上新闻由了 Taiwan Times 直播，感谢您的收听。不知道大家对于今天的哪一则新闻最感兴趣呢？都可以留言告诉我你的想法哦。好的，那我现在要进行你问我答的环节了。那我今天是选了两个题目来回答。好，首先第一个，第一个是吃薯条喜欢加番茄酱还是糖醋酱？我会沾番茄酱，但不是说一定要沾，就是番茄酱我不一定要拿，单吃我也可以。但我最喜欢的是，把薯条泡在玉米浓汤里，我觉得超级赞的。然后比起脆脆的那种薯条，我更喜欢酥酥软软热热的那一种。那各位听众朋友们，是硬薯条还是软薯条派的呢？可以留言跟我分享。好的，那再来第二题是，最近有没有在追什么剧？我最近没有特别追剧，但是我每天一定会看的就是《摩登家庭》，它是一部非常好笑、非常轻松，然后有时候又很感动的影集。
那不管哪一季哪一集，真的都超级赞的。但是摩登家庭在12月31号要从 Netflix 下架了，以后吃饭我不知道该怎么办呢。但是总之呢，没有看过的听众朋友们可以去看看这部影集，然后你看看觉得里面的幽默的点合不合你的胃口。好的，那今天回答完两题了，希望各位听众可以继续踊跃的投稿。好的，那今天的节目就用你问我答来做 ending， 我是佳琪，那我们下礼拜三见咯，拜拜。